网络上流传着一个说法，说台湾人必做的3大事情：登玉山、泳渡日月潭、环岛。这次我想利用刚退伍的时间，来好好认识住了22年的台湾。这次的路线是逆时钟环岛，在东半部时就可以边骑车边欣赏湛蓝的大海。至于环岛时间，我们抓9天左右，既不会太赶，也可以慢慢欣赏路途的美景。环岛呢，是我从刚学会骑车时就很想去达成的一个目标，但总是会因为有些事情而耽搁了。但我想，有些事情如果不现在去做，之后就很难有机会去实现了。由于是逆时钟环岛的缘故，第一站前往的是彰化。彰化对我来说是个既熟悉又陌生的地方。我虽然算是半个彰化人，很常骑车来晃晃，但去的都是同样的景点，所以照惯例一样安排了每次来都会去的景点。彰化的扇形车库是台湾唯一的圆形火车机库，从1922年沿用至今，是个适合拍照的好地方。总共由12个轨道所组成，再搭配吊车转盘协助火车将车头转向，还有设置观景台，让游客可以从高空俯瞰整个车库。接着我们前往下一个景点，骑车时间不用5分钟就到的八卦山大佛。经过几个大转弯，就可以看到左手边有一个牌楼，这边也是合法可以飞空拍的地方。赶紧停好车，就来去大飞特飞。沿着台19继续往南，来到了回乡下老家都会去的一个地方。西湖糖厂已于2002年7月停止制糖，厂区转型为观光文化园区。园区内有观光彩绘小火车、制糖工厂、冰品室等。因为常常来，所以单纯来休息吃个冰而已。这里的冰有很多种类，有冰棒、冰淇淋，最特别是有加入生鸡蛋的月明冰。如果敢吃的朋友，一定要来试试看。顺便跟大家介绍一下，画面的右上角会显示目前所在的城市，以及环岛的天数、下一个景点所在地等。左上角呢，则会显示景点的相关讯息。接着我们来到了云林县的猫咪小学堂，这边摆放着许多装置艺术，可以提供大小朋友一起来拍照。走没几步路，可以看到社区的墙上也充满着壁画，每幅画都很有立体感，可以跟画中的猫一起互动。沿着西滨慢慢往嘉义前进，第一天的行程要直接杀到台南，路途的景色也从高楼大厦的市区变成一望无际的平原。有人问我说，骑车环岛有什么好玩的？不就只是一直在骑车而已吗？但对我来说，骑车本身就是一件有趣的事，可以边骑车边欣赏路途不同的风景，也可以趁自己骑车时好好想一想平常不会去想的那些事情。虽然每一个景点可能都没办法停留太久，但机车有想停车就停车的特性，让我可以更深入每一个景点，到一些汽车没办法到达的秘境。这就是我爱骑车旅行的原因。到了我们环岛的第4站，坐落于嘉义布袋镇的高跟鞋教堂，总共使用320片玻璃所组成，其每一片的大小及安装角度都有所不同，必须克服高跟鞋的形状及弯曲程度，对于细节要求极高，且于2016年6月获得金氏世界纪录，现为全世界最大的高跟鞋造型建筑物。
时间也来到了傍晚4点左右。想到傍晚就会想到夕阳，想到夕阳就会联想到台南的瓦盘盐田。井仔角瓦盘盐田是北门第一座盐田，也是现存最古老的瓦盘盐田遗址。到访的游客可以来体验传统的晒盐、挑盐、收盐，除此之外还可以来吃吃看独特的咸冰棒。可惜当天的云层太厚，没有办法看到反射在盐田上的夕阳，但也留下了让我下次前来的理由。每一个人的环岛都有属于自己的故事，不管是要挑战极限的24耐，或是要花30天去走透每一个乡镇。更多的人是像我们一样，将台湾最极的灯塔设为目标，去探访极西、极南、极东、极北4座灯塔。来到了第2天，昨天去完灯塔后，就去跟在台南读书的弟弟吃过饭，就回饭店休息了。在台南的早上，选择到我的爱店丹丹汉堡来吃早餐。每次来台南都一定会安排1天来吃。虽然在地的朋友都说还好，但我想这就是观光客的坚持吧。吃饱喝足后，前往融合了希腊与罗马建筑风格的奇美博物馆。外观为纯净的白色，馆内呢则是以罗马圆形盖顶、直挺高柱以及希腊式的3角窗打造，但因为时间不多，只有拍拍照留作纪念。位于冈山区与燕巢区交界的冈山之眼，是近几年来新的景点，可以遥望整个冈山地区。可惜刚好碰到休息，没有办法走到步道上观赏。每个环岛玩的人都会说，环岛途中如果没碰到雨，就不算是环岛了。没错，我们碰到环岛的第一场超大雨，不夸张，真的是超级大雨，雨水直接渗透到衣服里面，再加上买的鞋套尺寸也不对，鞋子基本上可以养鱼了。从高雄骑到屏东的路上还是暴雨不断，再加上还没吃过饭，决定先去华侨市场休息以及补充体力。东港华侨市场是屏东最大的渔货市场，占地约1500坪，400多摊的摊位，拥有渔船直接上岸的新鲜海鲜以外，还有不少现煮海鲜餐厅、寿司吧在其中。我最推荐的是瑞智号的旗鱼黑轮，不仅料多实在，价格也很便宜。除了招牌必吃的旗鱼黑轮外，也可以试试看花枝排、天妇罗、花枝丸等商品。
华侨市场结束后，还有安排一些景点，像是车城福安宫，或是要去关山看夕阳。但因为下雨，所以我们就直接杀去垦丁了。快到垦丁前，想说今天都在下雨，天气又这么冷，应该没什么人，摊位也不知道有没有开。在为今天晚餐烦恼时，直到经过垦丁的麦当劳后，发现有越来越多的游览车，再加上路上有越来越多的人走出来，心里才放下不知道要吃什么的疑虑。在大街上随便买点卤味跟饮料，就想要赶快回去休息。毕竟今天也从早吃到晚，想赶快洗个热水澡睡觉了。第3天一早起，天气比昨天好很多，虽然有些地方还是阴阴的，但能晒到太阳的感觉真的很好。空气也似乎因为昨晚下雨的关系变得很干净，没有泥土跟雨水的味道，可以边吹着风闻到海的味道。我们第一站要去本次环岛的目标极东点，要去的朋友可以在导航上搜寻鹅銮鼻灯塔目的停车区，地址是屏东县恒春镇灯塔路249号，才不会像我们一开始导错地点。停车场有许多卖灯塔或是垦丁纪念品的商店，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去逛一逛。走到纪念品店的最后面，买完票就可以进去了。走进去也有一点距离，都是平坦的路，蛮适合散步走走。就在我们快到屏东与台东交汇处，在马路旁发现一个黄色的动物，它一动也不动的。当我们停下车仔细查看，才发现是穿山甲欸 ！Hello， 没错，竟然是穿山甲。当下惊讶到连 GoPro 都忘记录影，赶快拿手机出来记录。穿山甲是极度濒危的保育类动物，大家看到的时候记得礼让它一下哦。时间很快，一下下就到了东部，边骑车看海，这是多么舒服的体验啊！下一个景点是被称为最美车站的多良观光车站，站上月台可以瞭望一整片蔚蓝的大海，山脉侧卧在一旁，山海交织的景色令人心旷神怡。沿着斜坡往上走，还可以看到原住民庆典的壁画在墙上。到了台东，怎么能不品尝像台东的名产释迦？这时骑车的便利性就出现了，像是去巷口吃个面一样，找一间顺眼的店就坐下来吃东西休息。休息完后继续上路，马上就遇到大雨。只好享受大雨打在身上，听着音乐，雨中作乐，赶快赶到民宿休息。
到了民宿休息到晚上，该出去走走了。我们选择到铁花村去晃一晃。晚餐选择吃台东炸物的首选蓝蜻蜓，不得不说价钱不贵，东西也蛮特别的。第4天，我们想说去活水湖走一走，再往花莲前进。有一条在海边的路，可以边看海边看活水湖的美景。由于今天的目的地直到台东的成功，所以我们找了一间可以边看海边吃下午茶的餐厅休息。从餐厅就可以直接走去海边，只是刚好这边是保护区，所以要付门票才可以下去。到了小时候觉得很特别的一个景点——水往上流，但后来也知道是因为视觉产生错误的判断所导致的。这时肚子有点饿了，不知道该吃什么。想说既然到了东河，那应该要去朝圣一下东河包子。但网络上查可以看到有2间东河包子，也不知道哪一间比较好吃，那就干脆2间都去买来吃吃看。那至于好不好吃呢，就看大家喜欢的口味咯。路越骑越小条，路边的树也越来越茂密。大家知道我们要去哪个景点吗？这趟环岛行真的遇到很多特别的动物。大家刚刚有发现在树上有什么动物在偷看吗？
独立沙滩之所以被称为天空之镜，是因为当海水打在岸上，逐步退去，让沙滩形成一个平坦的水面，同时也映照出天色，因此被称为天空之镜。可惜当天的天气不是很好。因为台东整个距离太长，再加上骑夜车怕危险，所以选择在成功多住一晚。如果有来成功，一定要来吃吃看王记鬼头刀，真的超级好吃的。第5天，我们直奔三仙台，想说今天天气不错，可以来补一些空拍的画面。只可惜海边的风太大了，只好下次再来。接着我们来到了隐身在房屋之间的卡片教堂，正面看仿佛是一个小1号的哥德式建筑，绕到后面后才发现只有正面一片，所以才被称为卡片教堂。一转眼，我们就来到我最喜欢的金刚大道，笔直的道路通向海岸，背后又有长得像金刚的山脉作为衬底。如果6月左右前来，还可以看到两侧金黄的稻穗正在随风摇曳。今天因为里程不长，所以走一个惬意风，决定要随便找一个凉亭，一杯咖啡、零食，听着海浪声耍废。下一站是新社梯田，也是著名的空拍景点。我要赶快带走我的 mini 来飞一波。此外，里面也有很多装置艺术，提供给大朋友小朋友来拍照。到了大鼻石山，因为懒得走上去，所以直接用空拍的画面分享给大家。
到了很熟悉的花莲。不知道原因的，可以点一下右上角资讯栏看一下我们去花莲 long stay 的影片。晚餐时间，我们选择到东大门夜市来觅食。这边很推荐蒋家的棺材板，有很多不同口味，内馅也很丰富。有兴趣的朋友，记得要提早先去排队哦。星期六一早买了些早餐，打算去七星潭慢慢享用。清水断崖不管来几次都觉得好美，每一条道路都在悬崖旁，下面就是太平洋，是一个很特别的自然景观。继续往下走，来到苏花改与旧苏花的路口，很多骑士都希望有一条更安全的道路可以回家。苏花改的建筑目的本来就是要给用路人一个安全的行车环境，但却是以空气品质、噪音、温度对骑士具有身心负面影响为理由，禁止机车通行，实在说不过去。但也因为汽车都走苏花改，就不会有汽车跟大货车比拼的危险画面，可以独自享受在旧苏花骑车的感觉。一半是山，一半是海，撇除掉天气不好等危险事故，旧苏花真的好美。我们到台泥的打卡园区稍作休息，等等要前往被称为最美秘境沙滩的东澳粉鸟林。要离开时，还遇到一位走路环岛的勇士，真的是辛苦了。东澳粉鸟林因为有绝美清澈的蓝海，傍着碧绿青山与坐落在海面上的奇岩怪石，如诗如画的景象被称为台版的下龙湾。
经过漫长的山路，终于抵达宜兰，刚好时间差不多傍晚了，就先去南方澳吃海鲜，再回来南方澳观景台看夜景。一大早起就开始下雨，心想不太妙。今天天气降温，又加上今天要走北海岸去灯塔，想到那个海风，再配上下雨，就冷得直发抖。提醒大家，北海岸的大车速度很快，再加上下雨，地面湿滑会很危险。接下来我们到了我们第3个灯塔——三雕角灯塔。上来的路很小条，也要小心从上面下来的对向来车。接下来又是一路的暴雨，全身太冷了，只好找一间 7 来吃个饭休息。虽然说下大雨天没什么漂亮的风景可以看，但这样的景色也十分特别。终于到最后一个灯塔了，但这个灯塔也是4个极点里面最硬的。想要看到灯塔本人，还要走快1公里才看得到。看完灯塔结束后，也赶往台北休息，要准备明天的回程了。从台北离开往新竹前进，也顺便绕过来跟13行博物馆拍拍照，留作纪念。今天的主要任务是从台北到新竹找亲戚吃饭，所以也没有再去什么其他景点了。今天是环岛的最后一天，沿着西滨似乎没有尽头的一直往前。在回台中之前，先去白沙屯拜一拜，谢谢保佑这次环岛平平安安、顺顺利利。最后在回家时，顺便去垂坤补点零食饼干，准备回家过年。很谢谢每一位观看的观众，一起陪我回顾了这9天的旅程。
总共经过了14个城镇，里程数也到达了1300公里。旅途中的天气也有蓝天白云，也有倾盆大雨。路途中也看到了穿山甲以及台湾猕猴。很谢谢台湾这个小小国家孕育了这么多的生命，在疫情的时空下无法出国，但其实最美的就在你我身边，让我带领你们一起看见台湾的美。最后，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，欢迎按下你的 like。如果还想看这类型的影片，要记得订阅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